吼、哦，有这个健康的关系。因为那你两节课拢总讲法律，有都是咱听了会度过，吼、哦。啊，种奇怪，我两天来拢听这個，但是你来注意哦。那是有重复的，即个讲师还是老师，即个教授所讲的，你要记起来，这就是重点，吼、哦，拢重点。来，这个咱注意看哈，简单正确养生之道，改变一生幸福，哈、哦，健康的幸福。这是啥？哦 ，Apple， 哈、哦，另一个，咱讲另一个，一天一粒。苹果，医生找不到我。有足侪人讲，我食苹果食过了十年啊，是安怎？他会安尼，看起来足未健康。我拄仔有讲过，这两句啥？你爱有方法啦，食着方法啦。吼、哦，透早起来的时阵，你家嘴洗洗。啊，啉温开水，哦，温开水甲胃叫醒。啊，你呐，另外有较大粒的，爱是讲咱本土的，你爱注意听，我讲这是足重要的哦。那是本土的，你唔免下皮，细细一对人家食。哦，啊呐，较大粒，爱是讲翁阿母，哦，常食一边，感情较袂散嘛，吼、哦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呢？啊呐，较细粒。咱就食一粒，吼、哦、啊较大粒，咱翁仔某也是咱的囝，咱就用一半互伊食。因为这个苹果是有抗氧化的作用，甚至你若有破病，嘛无要紧，你继续甲食。因为你食食的，你一天来精神非常好，啊你食完了后，半点钟后。你这样吃你喜爱的要吃的早点，哦，爱记的，你无随吃了随苹果吃了随吃早点，安尼顶也无效。为什么？因为爱讲原因，互你知影。你苹果吃落了后，伊马上会就足紧会氧化去杀毒，把你体内的毒素，把伊遐歹的也给除掉。哦，啊你呐，吃饱。吃水果，这是完全错误。我都有讲过，国民党跟咱教是不正确啊！哦，你若吃饱吃水果，你会感觉足爱困，啊，甚至若吃到较无好的，吼、哦，会就随便去便所，吼、哦。为什么太袂使安尼食？因为你水果伫顶悬容易发酵。啊，发酵就像酒烧共嘛，你着逐工拢安尼戆戆，安尼足忝好，啊足爱困诶。但是你若用安尼食，着完全拢种改变。而且，你若有吐液诶人，还是落头毛诶人，会生，这就是我亲身诶体验。你真有看我诶头毛有发出来无？你若等于我头十几期遐，你甲看我诶头，我食两个外位尔。哦，这是我亲身的体验。我原底我嘛唔知啦。哦，啊，这是柯文哲本身伊做医生，伊家讲的。啊，我是嘛无相信。我是讲好啦，啊，甲食苹果好食嘛，对不对？我食两个月，我的头毛就发出来。我原底只头前拢光光的呢。哦，啊，这是我亲身的经验，诶，这个经验。啊，而且你食这精神阁足好。哦，啊，咱以后咱台湾民政府。在上班的时阵，嘛袂使，哦，我要忝时趴在桌仔顶困，袂使呢，吼、哦。啊，我将这个方法，哦，我简单，哦，甲大家分享。透早起来，你唔信你甲看，你明仔载，你起来啉寡温开水，300cc至500cc 就好。你家啉落，你会感觉你的胃会足爽快，哦，会足爽快。啊，也能改变你一寡即个体质，吼、哦，像讲即个有啥物毛病遐，拢会改善。吼、哦，啊，上介好就是讲，我头毛我免抹油啊，我自然安尼就生出来。吼、哦，这拢是油毛啊，
我较早像咱逆商这呢，嘛是拢无头毛。哈，加食寡无要紧啦，哈。哦，来，咱即摆来个，咱看者哈，啊 ，San Francisco Peace 哈啊 Treaty， 这就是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哈、哦，伫1951年的9月7日，哈、哦、签约，1952年4月2日，哈、哦、暗时11点来生效，哈、哦，啊，这伫这个旧金山这个歌剧院内底，哈、哦，哦签约，哈、哦，来，啊，这是这阿廷的兔。哦，咱个看第二条上重要，哦，这个 B 叶片为人说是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， 哦，最主要就是这个 claim， 哦，啊，因为为什么日本政府放弃台湾？这个是名义甲权利，哦，日本天皇哈安排了Japanese government， 就是日。日本天皇甲日本政府有共无？无共，因为日本是二元制的国家，首相顶面就是有天皇。日本天皇有所有的领土主权，就是讲版图之大，莫属黄土。哦，你亲像北方四岛、德岛、本州、九州、四国、甲北海道、甲琉球。台湾、澎湖、甲新南群岛，这些拢总是天皇的领土，伊要来管理，所以讲伊委托首相来管理，吼、哦，成立一个政府来管理。但是首相伊冇主权啊，伊是什么权利？伊是管辖治理权，吼、哦，就是这个权限义务啦，吼、哦，这个义务，你该想。各位，恁有厝嘛？哈，阿妈有土地，恁迄体迄张是虾米货？所有权状，敢唔讲是领土的迄个权状的主权？你嘛袂使讲啊，这地就是我的。有法度呾讲，这个物件是我的人，哦，就是讲台湾是我的，虾米人？大清帝国的皇帝，哦，伊当这时伫下关条约。签约永远挂念予日本天皇，但是今年如果安倍修宪啊通过的时阵，伊若讲一句话，吼、哦、天皇会讲话，台湾这块领土还阁属我日本天皇的迄阵，迄一天来，咱就看我了，对不对？咱的国际地位就正常化。这是伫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，咱拢唔知呀。读啊法律系，咱嘛唔知。啊，这就是中华民国的造门，伊无来还知呀。哦啊，所以讲，咱秘书长研究这法律，就是将中华民国的底盘拢全部给变过来。来，啊，美国军事政府的架构下，台湾民政府。United States Military Government， 哈、哦，简称 USNG， 哈、哦，啊 ，TCG 就是台湾 Civil Government， 哈、哦，跟咱家下来拢相共，哈、哦。为什么美国军事政府，跟咱这个民事政府有啥咪无相共？来，咱拄啊，恁拢是没来嘛，对不？啊！恁来的时阵，咱的右手边，迄个写啥？还有一个牌啊！恁无注意看吼、哦，遐是写台湾政府。恁入来大门，恁头举起来甲看，遐是写啥的？台湾民政府。啊！你奇怪啊？那遮写台湾政府，啊入来遮写台湾民政府，啊到底是安怎？来，这足重要，恁来听好。美国军事政府，伊军事政府是要创啥的？军事政府就是讲，伊一定爱保障这个地区的人民财产、生命的安全。
这是军事政府伊要做诶物件，但是伊当收这个地区诶税金诶部分，就是海关关税，这就是伊诶部分。啊，咱即马这个流氓政府是台管诶尔，收向济，无伊嘛收台北市就好。吼、哦，流氓来伫台北市嘛，啊，咱交税金交向济，万万岁啊，可怜吼、哦，咱实在讲。咱若毋知影这個法律吼，咱是真正下一代毋知要安怎过，咱拢无落去想。民事政府、民事政府，整个的全文呐、啊、吼，专门就是台湾列岛美国民事政府啊，将等，所以讲咱改简称美国讲啊呢，台湾民政府就好吼，啊这是原来的民事政府。啊，民政府要创啥？咱爱管理咱的内政、内政啊，咱有家己咱的法律，咱一定爱处理甲做好势吼、哦。咱嘛有像咱即马台湾民政府，就是伫美国军事政府的架构下成立台湾民政府啊。咱即马台湾政府开始试行运作，咱真就是在运作吼、哦。像咱有这个参众议员。议员啊，参众议员，吼、哦，啊，搁咱的乌心，吼、哦，啊，咱有六个州，吼、哦，即个内阁，吼、哦，啊，咱即马伫专训，即就是咱要接政权，咱爱有即个训练，啊，无你即个医生 SOP 的医生，你做议员，你爱样心医生呢？爱样有支配法、分配法，你要安怎分配？你爱知啊，是不是？吼、哦，啊，若无。那人大家本本来安尼就害呀，吼、哦，安尼就变贪污，吼、哦，安尼袂使。啊，所以讲，你若是内阁，吼、哦，咱今日上诶，就是这个行政人员，你要安那看发电子信箱，吼、哦，要安发文，咱爱学遮诶，吼、哦，啊，即简单，即简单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即教都会晓啊，吼、哦。啊，这个美国。军事政府，等下若讲咱的内政拢完全 OK， 咱开始运作。啊，伊若看讲，哎，好，安尼 OK 啊，伊会撤退。啊，这个要撤退的人是虾米人？有两个单位，头一个是美国总统，第二个就是国会。国会恁知影无？国会就是参众议院，叫做国会。国务院。就是因的行政单位，就是行政院啦、啊，吼、哦，安尼有了解啦，吼、哦，你一定爱是这两个的单位，伊发布美军，吼、哦，这军事政府一旦撤退，吼、哦，就像伊拉克相共，伊撤退的时阵是布希发布的嘛，吼、哦，老布希，来，啊，咱即摆。法律的论述，咱来探讨。第一，就是美国的国父啊 ，George Washington 哈、哦。第二，就是国际战争法。第三，这个、就是恁今日来要学的。占领不得移转主权哈、哦，这是伫美国陆军交战守则的第六章第一节第358条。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，这是日内瓦和平公约内底第47条。过来就是咱拄啊讲的哈。哦法理台湾甲政治台湾，这咱拄啊有讲过。第五就是台湾毋是台湾人的台湾。来，占领不得移转主权。如果乃当移转主权的话，遮的拢总叫做美国啊，吼、哦，是毋是？遮拢叫做美国啊，吼、哦。过来，流亡政府的定义，就是讲对家己的领土。流亡到他国的领土，未用伫伊他国建立自己的主权，吼、哦。记一个咧，法国当时是流亡伫伦敦，吼、哦，叫做 French London。比利时嘛相共啊，吼、哦，伊被德国战败的时阵，吼、哦，比利敦伦敦，吼、哦。啊，那韩国咧，韩国伫1905年的时阵，伊。甲这个日本天皇签这个朝日，哈、哦、朝啦，朝日啊，哈、哦，就是迄阵叫是朝鲜嘛，
哦，朝鲜就是韩国，朝日并合条款，伊将这个管辖治理权来交予日本天皇，但是因的皇帝要拥有领土的主权，哦，伊也佫有领土的主权哦，哦啊，所以讲伊流亡伫中国的上海，叫做 Korea 上海，哦，啊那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，哈，哦，这个全名就是 Chinese Exile Government in Taipei， 就是中国流亡政府在台北，哦，啊我拄啊有记迄个咧，安尼恁有了解无？哦，恁这个脑内恁一定爱将过去的思想想法，你一定爱改放好袂记哩，从即马咱所教的法律，你爱改灌输伫内底。安尼过去，你那有法度呾跳脱这个框架，你唔好阁请去看迄个啥物，迄、那个我想啊，啥物亲情莫计较。哎，啥物啥物话，遐连续剧你唔好去看遐，你请看，你拢请伫伊迄个框架内底哦，你无法度通去阁想想，行袂出去啦，吼、哦。啊，你敢想讲，过去国民党、民进党，吼、哦，遮个敢行会出去，行袂出去，吼、哦。啊，咱台湾民政府，咱就是要行向出这个国外，吼、哦，脱亚。入欧嘛，哦，甚至咱即马带越南足济嘛，诶，咱即马呐阿未带诶，即个年轻人，咱买当来带乌克兰诶啊，对不对？搁金头毛搁水，哦，啊，大家体搁烦，哦，阿姨，咱我是无机会啊啦。好来，啊，这是伫咱2009年4月7日，吼、哦。在这个美国联邦高等法院，哦，这个法官不让判决，哈、哦，这咱有这个案号，伊判决的五点，哦，就是我拄啊讲的五点：本土台湾人无国籍，本土台湾人伫国际无承认的政府；第三，哦，台湾人民要生活在政治炼狱当中；第四，就是台湾要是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中，哈、哦；第五。行政单位应该要主动帮助原告的诉求，哈、哦。来，这个台湾民政府，哈、哦，台湾民政府是按照国际法组织，哈、哦。阿兰迪2008年2月2号，哈、哦，以法律，哈、哦，在美国军事政府的架构下成立民事政府。啊！民政府要求占领全国美国的军事政府，吼、哦，伊爱亲身来占领台湾，爱结束中华民国代理占领。咱遮有人住伫这个台北市靠近内湖区的无？有吼，内湖金马路100号，遐就是遐有啊20000平，将近好六。7家，嘿，迄、那个家吼，就是美国、吼、哦、美国，奥巴马有讲过重振亚洲，迄、那个家就是亚洲的指挥中心，哦，指挥中心。美军所有伊的进驻入来底下，吼、哦，甚至进咱话无去看到美军嘛，对不对？那是伫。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，我都有讲过。美国军事政府 USNG 在这个新德、吼、哦、乐山基地迄、那个雷达站，迄、那个是以美军来坐直升机，遐所有包括内湖啊，加这个阮高雄吼、哦，这个翠华路啊，遮影迄种足侪美军的，哦，啊你甲想，即摆拢还搁咧裁。裁员啊！哦，甚至即马台湾的兵剩12000多，咱的这个就是像较早日本相共，这个自卫队的编制，哦，就是负责咱台湾岛属内底的这人员要用尔。啊，你甲想，
伫这个岛屿，咱安尼，如果那是台湾是中国一部分，请问中国兵足济嘛，飞弹嘛，对咱台湾好一两千粒，哎，他唔敢拍过来，哦，原因出一堆，因为你飞弹的作用，飞弹啊，你是不是那射出去、拍出去，你是迄是导弹系统嘛？啊！你导弹系统是爱虾米货？爱有迄个 GPS 导航啊，对不对？你拍出去要走一堆，你唔当发动它控制，但是迄个 GPS 美国那个关起来，你要拍一堆。我就像咱哩囡仔，哦，在放迄个鞭炮吼，迄高射炮诶，就安尼咻安尼放伊俩。无作用啦！哦，啊！伫1996年，哦，飞弹危机有两粒，有无？恁会记无？有这個印象无？一粒拍伫基隆港，一粒拍伫这个高雄港。哦，迄阵是咧李登辉先生伊做领导人的时阵，哦，中华民国领导人的时阵。但是迄是事先，因有甲美国讲，我拍是空炮弹。就像伊那拍实弹，伊就害啊！哦，啊，中国军力足强诶，咱内阵有的人讲，哇、哦啊，中国偌强诶，但是我会当证实一项互你看，伫所有吼、哦、美国诶军事家吼，伊、哦、所做出来诶一个报告，东方。上强的国家是什么人？日本嘛。啊，西方呢？是美国。请问，咱这块土地是比上和咱的土地是谁的？啊，是和上占的？啊，咱拢伫两个上强、世界上强的国家保护掉的，啊，咱有啥物咧烦恼？对不对？免烦恼，因为你日本伫世界要排五名以内啦，吼，咱较保守的伫五名以内。啊，你中国，吼、哦，24名，吼、哦、有啦。最近是讲吼、哦，有搁较提升小可，吼、哦、啊，但是唔免惊。你像即马会钓鱼台，吼、哦，进前吵架讲，哦，安怎啥物话有诶无？开迄个舰船去，但是迄阵日本啊。伊个自卫队迄阵是用水甲你泡，吼、哦、水用水，即马唔是啊。即马你若是讲，伊对你有啥物不满，他直接就是军队出去啊，吼、哦、已经修宪，吼、哦，这是这个自卫权已经修宪变作军队。所以讲中国你甲看即马，感觉会讲啊，钓鱼台是我个，即马唔敢讲，吼、哦。啊，这就是讲，咱来按照法律嘛，哦，法理上，这块土地是像的。啊，这就是阿爸，伊拢依照历史，啊，历史若讲哦，啊，较早若阮的，就是阮的，迄未使呢，真啊，哦。来，哈、哦，啊，美国的这个国父是华盛顿，哈、哦，就是伊伫1789年7月2号，吼、哦，又甲这个伊个国会借两本册，啊，经过伊个基金会，吼、哦，221年，伊当来献哦，这个国会，哈、哦，这其中一本就是《万国公法》，啊，这个《万国公法》内底，所有历代啊，的美国总统上该惊就是惊这《万国公法》，伊伫伊个宪法第6条。内底的修正案有规定，你总统你爱按照国际法，吼、哦，就是这个万国公法，你一定爱遵守，唔是讲我做着总统，哦、我上大，我要安怎就要安怎，不可以，吼、哦，你还是要受到这个法律的限制。像即阵，咱甲控告，咱是用人权甲控告，如果那继续搁告咧，奥巴马。伊个落台，伊已经有宣判，伫
这个国务院伊嘛放弃这个抗辩权，你就是要按照这个判决来实施啊。来，战争法的体系，咱有分作哈，分为第1907年的海牙第四公约，第一就是日内瓦和平公约，哦，这有百几条的这个判例，哦，第三就是国际红十字会啊总章程有关战争的部分，哈，第四就是美国最高法院有关战争法的判例，哈，这嘛有百几条。上尾啊，就是1904年美国陆军总署有关战争法，哈，诶，这个守则哈，这个上侪哈，像 FN 哈27，这个就是有3000几条。伊这是一个惯例法，唔是有条文式的，哦，就是讲，譬如讲第三条，国际红十字会以咱无参与的战争，但是你伫迄个战争的影片。你会当看到讲，有这个义务兵，吼，这个红十字会的这个肩章，你有看到？但是这是因义务兵的权利，为什么？你若伫这战争当中，你刻意去甲拍死，迄指挥官直接就甲伊枪杀，这叫做惯例法。你每个当然个宣判，因为义务兵伊就有。这个义务救这个敌军，吼、哦，啊个盟军，伊那是伤患，伊拢一定爱救，吼、哦，这是这个国际法，吼、哦，这个红十字一部分有规定，吼、哦，这叫做战争法，就是安尼，伊无迄个条文式诶，拢是惯例法，哦，啊，我适用哪一个部分，哎，就是安尼，所以讲国际战争法，哦，就是安尼形成诶，但是一般。哦，你像为有一挂国际法的专家，伊只是读国际法尔，但是台湾的地位用国际法，你会当了解50%尔。你一定爱阁加上国际的战争法内了，你才会有法度他整个了解台湾的国际地位。你就是爱看这本《新台湾论》。啊，这本《新台湾论》是所有国际地位内底拢总写伫真内底，包括咱台湾哦。啊，因为这本册，其实咱秘书长上该感谢就是李定威先生，吼、哦，因为伊去找伊的时阵，伊有甲这个咱秘书长讲，啊，林先生，你是从事对一方面呢？伊讲啊，我到读战争法了。哦，你读战争法了，安尼你从台湾的地位放伫个战争法内底，因为这个台湾要个是美国军事占领中，就是这句话来引起咱秘书长，伊伫这个日本吼，伊是读战争法的，但是伊毋是真真正正要读战争法的，因为伊当这时是讲啊，这要摕朴书吼。你无逐工咧战争嘛，啊，所以讲去较较紧摕着朴书这个学位，唔知影讲天佑台湾，就是一本册，咱写出来啊，一挂国际地位，拄啊，因为李定威先生甲伊讲，啊，伊带来研究，就是伊读个所读个研究出来，就是讲，近目前个地位，包括即阵哦，一个是美国总统占领中，来咱来当看这两张图，吼。这两张图在这个，2010年的9月8号，哦，咱在美国的这个华盛顿，哦，特区，这个 DC 饭店，咱举办一个酒会，等下，伊这个国防部有关单位就摕这两张相片俩，等下退队，啊，即马摕予咱的主席，讲啊，摕这要创啥？你退队，摕等下恁秘书长，伊就知影。结果咱秘书长拍开，哇！伊毋甲你讲，但是即、這个即张相片是啥物意义？吼、哦，毋是即两只鹅啊呢？吼、哦，是住伫内底即个皇居啊，天皇的皇居。吼、哦，哦，即阮有戏嘛？即、這个迄是二重桥，足水的。吼、哦、啊，即、這个
吼、哦，就是奥巴马就职典礼的时阵，伊正手宣誓，但是伊倒手提啥？圣经啊！这个意思就是讲，日俗美战，咱的台湾的地位，就是属日本天皇的领土，美国总统占领中。我拄好用迄个相片互恁看嘛，是不是？这是历代的迄个总统。啊，对，1945年开始安尼交接下来，吼、哦，交接落来。啊，你若来的时阵，当下看这两张图片，嗯，啊，这有桥啊，有两只鱼啊，啊，这是奥巴马，这拢知影嘛？其实这个意义是伫遮，吼、哦，意义伫遮。你若要讲的时阵，你爱安尼样讲，因为咱大家拢有受过法律的洗礼过，咱知影要安怎讲，但是伫外口的人唔知影。你怎甲讲伊？你占伊才会知影？唔知，所以讲你爱一定来解说日属天皇的领土。哦，咱台湾日属天皇的领土是美国总统占领中。安尼就知影讲，哦，原来这两张图的意义就是伫遮。啊，若无你甲看，嗯，啊，迄两只鱼啊，结果阮去的时阵，我甲算有六七只的天鹅呢。嘿，我伫车顶我甲看。因为我嘛看好奇啊，看这张相片，看无这两只鱼啊，够真正哦，安尼甲顺伫黄嘴的囝哦，六七只，啊嘛鸳鸯啦吼，鸳鸯嘛足济哦啊，这个战争法这个体系您知啦吼，哦，大家爱了解。来，咱即马过来看一个领土吼、哦、啊，这个蒙特维多伊有讲国家的四大要素。啥物叫做国家？第一 ，territory 就是领土嘛，吼、哦。第二 ，government 政府。第三 ，people 就是人民嘛。请问，咱的领土属相的？日本是灵魂，爱讲日本天皇，吼、哦，属日本天皇的领土。啊，咱即马这个政府咧？敢是咱的政府？唔是，伊是立王政府吼、哦，这咱应该知。啊，咱这卖人民，咱嘛唔是伊的人啊，是不是？咱就是日本天皇的臣民啊，臣民啊，唔是国民哈、哦。啊，第四点就是讲，你嘛爱有选举制定这个宪法甲外交权，吼、哦。这是蒙特维多来的一个国家形成的四大要素。以至目前，世界全球有194个国家。啊，咱呢，咱已经第14届要入联合国，上一届是你入去摕到这张，咱看到迄个联合国的秘书长吼、哦、潘基文，伊当看到你这四字 Republic of China。看到中华民国，咱随个弹出来，因為你唔是国家，是唔是呢？你应该要有这四个要素，哦，来，我来讲，你呐有这的条件了后，联合国主动对，我请你入去伫联合国，有一个席位给你。但是你无，你翻查也入走一挂话，咱唔知啊。较早咱也未读过这个法律的时阵，咱都唔知。听讲哦，要入联哦，啊，大家就去捐钱哦，啊，结果因只鬼拢也佚佗佗的了，当下就该讲一句话尔，啊，中国打压，甲中国什么关系？啊，咱就是唔知嘛，安尼在用骗，骗香菇，啊，咱即马知呀，哦，要安怎去跳脱这个瓶颈？这就是咱今日来，咱要学的物件，哦。啊，我拄有讲过，甚至较等下迄阵的老师吼，的教授有在上，伊会上一寡咱来所学的拢是基本的。吼，啊，你基本的，你爱伫你的脑内内底，你一定爱有一个印象伫的，安尼，但袂浪费你今日来的，吼。即摆来，咱过来看者吼，台湾毋是台湾人的台湾。哦，专台湾主权建构时期是当作是政治体系皇权哈、哦，咱个有讲到是这个主权
台湾这个沙盆体这个主权，哦，最主要就是讲，这是国家在谈论的标的啦。安尼若像咱，哦，咱这政府，哦，所有一寡机构，哦，这是拢又是伫政府在讲的，甲这个台湾国家甲国家在谈论的，哦，完全无共，哦，哦，你像讲这个占领权伫宪法。战争法当中，原则上有实际参与占领区战争战胜国才有权利，哦，这个该占领这个该地嘛，哈，哦，啊，而且伫这个旧金山和平条约内底，伊嘛，只是美国是主要的占领全国，哈 ，Press OQ Panning Power， 哈，这是占领全国，伊的命令，伊的意思就是命令嘛，啊，咱进呢。台湾民政府，我会当请问各位啦吼，咱阵是虾米人授权，予咱伫遮有这个权利，吼，像讲咱伫遮运作，啊，拢也袂安怎样，这是上授予咱的权利。嘿，这是美国军事政府，咱即马就是拢按照伊的脚步，吼，伊甲咱指示，吼，啊，咱就安怎做。啊，无像讲我，阮较早来的时阵吼，恁的迄个门、迄个停车场遐，迄是落瓜糜呢，迄有水沟啊，吼，迄无空啊门头。啊，若落雨来，我想过过。啊，你像即马即个，第二教室，阮迄阵来吼，无还阁无，拢是有啦。到最近，呾用一个乌网啊吼，啊顶悬嵌一个火棚，安尼嵌的尔。啊，其实我迄阵来吼，我是第八期，早恁百几期啦。啊，来的时阵是伫圆桌遐，阮餐厅是伫遐。哦，迄阵较少人。啊，即嘛后来的时阵，哇，这个伫四月份，2013年的四月份，襄阳有两期，拢300几个。哦，啊，当然个开放这视讯。但是美国讲袂使，袂使视讯，安尼袂使。但是必须要头壳非常好，啊、你也无讲啊，我哪知？啊，对后期当无算，吼安尼。所以讲吼、哦，秘书长的头壳，伊是有智慧的，吼、哦，讲到智慧，聪明无代表智慧，这大家知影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智慧伊是包括聪明内底呢，啊，各位是毋是有智慧？真正有福气的，来，家己鼓励者。因为恁真正是比钓到大乐透佫较好，吼、哦。这是讲实在呢，我直接讲，我袂使袂讲真呢，吼、哦。恁有这个福运啊，别人是无。别人也伫外口，伊还阁唔知影。啊，逐工咧，透早出去，啊，就做到暗暝摸，啊，上班啊，回来，啊，就煮三顿食，看电视看，阁睏尔。啊，逐工嘛是安尼过，啊，有啥物意义？无嘛。哦，啊，阁讲到这，像拄啊，我坐高铁来的时阵，一个计程车司机吼，嘿，伊伫远远来的时阵吼，伊就是想讲要载阮。伊再贵也改啊！啊，我讲，问将，我知你免讲，恁买迄个台湾民政府的对不对？啊，伊就看我穿服装嘛，吼！啊，这是以后我穿的这服装，甲咱无啊，吼！这是以后咱台湾民政府的服装，咱拢爱穿安尼，吼！袂当阁穿迄种上班的衫，吼！咱这就是咱正式的服装，安尼穿起来，是不是看了眼？对，吼、哦，咱逐工拢爱穿安尼，无过穿安尼好，安上班啊有诶啦，做土水诶安尼，高甲规身躯。我甲伊讲诶时阵吼，好像有这个道理。我甲讲，就像我拄安尼甲讲嘛，我简单，伊毋捌嘛，毋捌，咱要甲伊讲个足深，伊无法度。啊，伊来伫门口诶时阵，又甲讨一张名片，吼、哦，讨张名片，我有哪有摕互伊。爱讲，阮伫高铁遐吼，我走几啊逝，
走足济逝，啊，拢请走到人家，因为来到这370块啊，哦，啊，伊若讲加恁这来吼，阮生意有差差小块，嘿，啊，因为咱要等于咱叫计程车，啊，搁坐高铁嘛，哦，因为高铁，伫这然后到汤1:38吼，我甲十月拄好拢足准时，1:38就到汤啊。啊，若坐通联的等于我按5点外钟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，因即马计程车司机对咱的印象真好，吼、哦！啊，恁回去，恁今受过这个法律初级班了，恁来赶紧上高级班，因为当时要截止不知道，吼、哦！啊，恁来把机会，因机会袂去找恁啦，机会是要予准备好的人，吼、哦！啊，咱来咱的子孙、亲戚朋友。你讲赶紧嘞，拜托嘞，无啦，迄天截止，咱就绝对无受分咯，吼、哦，就阁无受分。啊，过去台湾民政府拢总100%一定用咱本土台湾人，就是你个身份证的 TW， 吼、哦，就是本土台湾人。啊，你若中国人，歹势，你做70年啊，换台湾人做，绝对所有公务人员拢是本土台湾人。哦，这咱秘书长有讲过，哦，有讲过哈、哦。来，咱今麦来讲这个开罗宣言，哈、哦，噶波茨坦宣言，哈、哦，这个宣言呐、啊，哈、哦、，declaration， 以宣言不是躯体，未当做法的依据啦，哦，不能做法律的依据。啊，这个开罗宣言。像马英九、中华民国，伊嘛是常用这个开罗宣言。啊，这个开罗宣言一对，吼、哦，就是1943年12月26日伫开罗的埃及开的嘛，吼、哦，埃及的这个开罗叫做开罗宣言。啊，这个波茨坦宣言呢，就是德国的这个小城市，吼、哦，叫做波茨坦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。啊，你若像讲最近，哦，这个伊波拉。伊波拉伫对恁敢知？哦，伫这个刚果啦，共和国迄个伊波拉河，哦，伫遐发生这个病菌病毒，啊，所以讲命名就是迄个伊波拉，哦。啊，你甲想，开罗宣言甲波茨坦宣言是同盟国间的意思的表达。伫1943年11月26日，蒋介石。甲罗斯福、甲英国的首相丘吉尔，因三个底下开会在讲啊，这个移除这个太平洋啦，哈，太平洋战争了后，伊要将台湾献予中华民国，就是予蒋介石。但是蒋介石当时是又讲答应啊，你若献我了后，我未去去哦，未去侵占其他邻近的国家。又讲答应一句话，但是伫1950年6月25日发生啥物代志？韩战爆发。哦，1950年啊，但是伊迄时阵蒋介石已经安怎？流亡来伫台北市啊嘛。我有讲过啊，伊伫1949年10月7日，吼、哦，伊就被毛泽东给政变成功。哦，啊，而且。中华人民共和国在第26届的联合国内底，嘛有半数通过全球只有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尔。哦，啊，所以讲伊迄个挥军啊，毛泽东迄个挥军进驻朝鲜，伊志愿军，啊，这代表啥？怕怕东这时开罗宣言。诶，这个问题，所以讲杜鲁门伫6月27日了后，伊就是讲，等候这个战争了后，咱要过来谈论台湾的问题。好、哦，啊，这讲起来是毛泽东救着台湾啦。好、哦，伊若卖迄个挥军，诶，真正呢，伫1943年迄阵，咱要个是虾米话？殖民地对不对？要个是殖民地呢？咱若战败，咱真正会去挂断伊呢？哦，啊，因为嘛是因为安尼，咱受到这个代理军，哦，这个蒋介石来，啊，所以讲咱会讲到这个
北京语的话。如果那是美军啊亲自占领，我跟你讲，咱惊拢是讲着日本话啦，对不对？就像我拄仔咧讲个啊，咱个方民话，吼、哦，咱来叫咱个时代，来叫咱兄哥，吼、哦，咱来叫逆上，吼、哦，还是乌托上、乌卡上，吼、哦。哦啊，这波茨坦宣言哈、哦，这个宣言啊，就是讲，伊最主要的意思就是，伫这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，伊要逼这个日本啊，赶紧投降，要逼这个日本赶紧投降安尼尔。啊，但是迄阵的天皇，伊也阁无想要投降，是因为伊迄个八月七日甲八月七九这两粒的原子炸弹炸落。啊！伊唔知影美国只有两粒啊！啊，你敢知影哪两粒？啊，反正若阁一届该弹两粒啊！诶，迄是蒙功呢，真正蒙功。哦，啊，日本天皇伊伫十三个时阵经过国会通过，啊，十四个时阵伊伫伊迄个来自由的惊。哦，来自由，来自由，敢有听有？新闻机啦，哈、哦，对吧？啊，这嘛是方法嘛是日语啊，是不是？啊，所以讲，伊八月十五伊当来宣布吼，伊、哦、这个波茨坦宣言就是安尼吼，哦、较重要。吼、哦，啊，这是国际法的铁则，咱都有讲过吼、哦，占领不可分割，就是占领不得移转主权呐、啊。吼、哦，来，这个历史的时刻，吼、哦，历史的时刻。美国有讲重返亚洲，启动亚洲再平衡的政策。日本解禁集体自卫权，上一个叫自卫权。自卫权就是讲敌军的炮弹炸落来到你的领土轰炸，迄阵你哪会当反击啦？哦，这叫自卫权。防卫，但是你若变作军队，我都有讲过，若变作军队就是唔需要，哦，你就直接可以攻击，哦，这自卫权的这个意思就是安尼，哦，啊，日本有保护台湾的主权义务，哦，美国有占领台湾的防卫义务，哦，美日安保条约的交集，对对。是台湾，吼、哦！以台湾这块领土出去有三个海峡，第一个海峡巴士海峡，第二太平洋，第三台湾海峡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讲咱是四面环岛。如果这块吼、哦、环海对了哈、哦，这块那是由中国占去。你敢知影？这船只伫台湾海峡一天有头买几啊千只的船啊，吼、哦，伫驶呢。你敢知影？美国若要经过遐，若是迄个控制，经过遐爱阁驶一大轮呢。譬如讲，若有5000万开起来，变成爱开做1亿的美金嘛。哦，所以讲有。这个义务要重振亚洲，100%绝对会死。啊，咱迄块土地是美军要待偌久？99年，搁加99年了后，会当搁续约。啊，咱会当活几年？咱若后世人出来来看，也搁看会到，吼、哦。啊，有三个所在，就是古巴的关塔拉莫湾，吼、哦，这99年搁做99年，啊，这个日本，吼、哦，这个普天间基地嘛是99年噶，99年，啊，加咱这内湖遮，吼、哦，这就是美国伊上界重要的这个基地，吼、哦，来，这是重点啦，吼、哦。台湾的未来的路要安怎行？咱来讲规半波。
咱即摆来甲看吼，美国嘅有关单位应该负责本土台湾人吼来主治，吼 autonomy， 这是主治。这个主治的顶面，就是一定爱够一个人，吼，有就是讲这个象征性啊，就是讲咱即块土地顶管要够像天皇的意思，吼。台湾地位正常化是日本甲美国才会当共同来解决，啊！但是了后，咱啊中国无要拍台湾，啊！咱路袂使乌袂行呢，毋是讲伊无要敢拍，咱就凊彩行呢，吼！即美国的有关单位伊嘛有讲哦，吼！台湾袂当行向共产国家。即因为咱秘书长有甲即答应奥巴马。第二，这是重点啦吼，台湾未惊向共产国家。第二，台湾未甲中国统一。啊，佫有一点，就是讲台湾你未当独立，是安那未当独立？因为美国佮讲过啊，独立代表战争，啊，咱会战赢美国袂？无可能嘛，是毋是？因为美国只是第一次的世界大战进行啊，伊是三流的国家尔咧。啊，你看，成而几时？两百年后，你甲看，伊变是世界一流的国家。啊，咱若要独立，咱来向上讲，要向上宣布要独立。嘿，日本天皇吼、哦、宣布。啊，你也像当这时，伫这个美国。美国当作是英国的殖民地嘛，是不是？伊要宣布独立的时阵，伊爱向上讲，吼、哦，嘛是爱向英国，吼、哦，宣布伊要独立，是安尼呢？啊，咱敢得宣布独立，咱唔免，吼、哦，咱嘛希望讲，吼、哦，你美国拢永远甲咱占，吼、哦，占较久的无要紧，因为虾米？有人有主张讲。啊！咱要变作美国的五十一州，请问敢有可能？因伫美国，伫伊国会有通过袂当阁增加领土，哦，所以讲，你若讲要真正成为五十一州，是尚有上可能。波多黎克，波多黎克已经一百十几年啊，哦，啊伊。美国嘛足头疼，其实伊嘛足头疼。啊，你波多黎克吼，嚼肥肥拢无要创啥个，若无钱就要向美国提钱尔。我无送个你要甲我占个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不是在暗示咱？吼、哦，我哪在甲咱暗示呢？你咱若租伊个港口，伊爱付咱个钱呢，爱付租金予咱呢。哦，啊，甲咱租基地，迄嘛爱租金呢。我这个中华民国这个，吼、哦，上届澳大呢，来遮大，啊，搁来遮安尼敢收税金，啊，迄、那个青年庄吼、哦，恁捌看过青年庄？哦，迄落地啊，几个啊，七八个呢，啊，地价拢逼出来呢，你敢知影？伊，吼、哦，讲到这個，阮一个院长吼、哦，要做校长，要做校长哦，伊。啊，做个教务主任啦，啊，个啥物啥物，迄主任拢做过啊，啊，学分拢总有够资格，他要做校长啊。结果校长退休煞毋是伊咧做校长啦。啊，这是啥物原因？哎，对，惊后路啦，细红包，嘿，尽快来做，哈、哦，对对。啊，所以讲，这就是国民党在做的。手腕，你甲想讲林益世，伊桌卡拢有藏美金呢，啊，咱遮桌卡也无美金啦。哦，黄志民，伫伊个桌仔卡都有几啊公斤的金条呢。哦，啊，你甲看啊，这有代志无？无代志啊。啊，你甲想，咱即马咱若无努力拍拼吼，我甲你讲。咱的下一代会足辛苦，啊！咱大家
就伫遮，咱有吼，最后咱要路要哪行？咱嘛爱靠大家努力打拼，将中华民国这个流氓政权啊，甲伊赶紧赶走。因为咱的下一代，伊无迄个权利，伊也无迄个责任来受到流氓政府的压迫甲欺骗。因为咱的下一代应该爱过着快乐、幸福、美满的日子，你讲对不对？今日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就讲到这，非常谢谢。各位童星，下课休息。